啊，街坊邻居们，你们都知道，我们这是一个大家子，我们老范家人老多了。哎呀，我们两口子是一点空间都没有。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我们两口子今天搬出来了。哎，也在咱们小区，我租了一套房。哎呀，过一过二人世界，也就是说今天这个节目，就我们两口子，别人不准演。行了，我媳妇在家等着我呢，过二人世界呢，你们也别打扰我啊。媳妇儿，我回来了。 老公，我在这儿。今天就剩咱们两个人，来吧。媳妇儿，你听，这个世界突然安静了下来。最主要的是，我们俩可以完全放松。我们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再也没有人管我们了。 我们想怎么穿就怎么穿，再也不用管别人怎么看，让我们享受这二人世界。媳妇儿啊，浪漫的时刻来到了。哎呀，太浪漫了！小土豆，二驴子，二驴子踢土豆，不踢我难受。来吧，宝贝儿。 哎呀，我的妈呀，这俩孩子大白天点什么蜡烛啊？哎，妈，你咋来了呢？啊，我一寻思啊，你们刚搬家，肯定啥东西都没买齐。你看，我都给你们带来了。哎，妈，这冰箱里啥都有。对呀，二姑娘啊，妈可告诉你。 冰箱里的东西，要是搁天数多了，不能吃，知道吧？尤其你怀着宝宝，咱们一定要注意饮食啊。行，妈，我知道了，那你走吧，再见。走啥走？刚来，我再瞅瞅你还缺啥，我回头我再给你。妈，不缺了，就算是缺啊，回头这么方便，这现买都来得及啊。过日子哪能现上吊现扎耳朵眼啊？啥东西都得买齐全了，省着到时候憋手。 行，妈，那我们那个该买啥就买啥，也不用你管了。那你赶紧走，赶紧走。哎，话，妈来看看咱，这不是也是关心咱吗？是，妈，我们两口子现在都已经长大了，哦，不是大人了，不用操心了。哎呦，是长大了啊！过去呀，你和妈妈、爸爸、大姐、大姐夫在一块过，对，油瓶倒了，不用你们扶，对，现在不一样了，你们搬出来单过，两个小宝贝。 不是啊，这是对你们的考验。行，妈，咱考验可以改天再考，不非得今儿考是吧？好，行，那就先回去吧。那我回来啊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好嘞，妈。哎，那个门窗一定锁好啊。哦，那个电器啊，那个插销啊，都检查一遍。知道，知道。注意安全。知道了，到了。回吧。哎，好了，我走了。哎，对了。 门一定锁好，我知道，知道。记住了。哎，妈，你把门给我锁上啊。好嘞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你说我妈这心让她操的呀，我的天哪，我这耳朵都要长茧子了。哎呀，当妈的嘛，可不都这样吗？但是媳妇儿，这是最后一次唠叨了。是的。再也没有人唠叨咱们了。来来来来来，二人世界开始浪漫。小土豆。二驴子。 二驴子踢土豆，不踢我难受。来吧，宝贝儿。爸，大白天点什么蜡？你干啥来了，爸呀？我愿意来呀。啊？跟你俩操不完的心。咋的了？屋里收拾挺干净，窗户那玻璃坏了，看见没？ 那要一起风，刮下去你不负责任吗？行，没事，我明天给他修了。还整你，明天我都给你修完了。还你修，你有工具吗？你就修。来来来来来，我这工具都给你带来了。来来来，咱家可14楼，我爸怎么爬上来的？看着吧，这是锤子，这都用得着。这也锤子，这是扳子，这是螺丝刀，那个忘给你带锯了。
你知道什么叫锯不？锯我啊，锯就是那个鲁班发明的。哦，鲁班，知道了，就是战国时期鲁国人。哎呀，行，爸，发明。不是，你不用一样一样介绍啊，我回头慢慢学。不是，你这东西你搁个地方，你自己记住了。你放心吧，别到时候用时候找不着。好嘞，爸。不是，您放心吧。不是，你搁好了啊，你到时候用时候你到时候你真找不着，快回去吧。好，爸，慢走啊。行了，来，哎，这门锁螺丝活动了吧？啊，锁没事。你把那螺丝刀借我。不用，不用了，锁没事。啊，你先回吧。不用拧啊。啊，没事。那你想着自己拧上啊。你放心吧。哎呀，这二人世界过习罪呀。媳妇儿，没事，爸来了，妈来了，再也不会有人来了。开始浪漫。小土豆，二驴子，二驴子踢土豆，不踢我难受。来吧，宝贝儿，二虎子，二虎子，有人没？你瞎呀？在家呢？这大白天点啥蜡呀？哎哎哎！哎呀！干啥来了？啊？干啥来了你啊？不是，二姑父，你俩搬家这么大事儿，我不得表示表示吗？这啥呀？这啥玩意儿？爆米花。我爷为了庆祝你俩乔迁之喜，把20年前的炉子都翻出来了，特意给你俩崩的，日日日当，鞋都崩飞了。不是，你听说过谁乔迁之喜有送爆米花的吗？我送啊，没听过那句话吗？爆米花，越过越发。行了，礼物收下来，快走吧。走吧。哎，我二姑啥意思啊？我刚来敬年，我走啊？再说了，我又没空手来。那你是啥意思？我还得请你坐下吃点呗。我看行。酒水我自备了。乔迁之喜必备加多宝，别小瞧它。打开这个盖，里边有个二维码。扫一扫，能中999。拿来，我试试。哎，你还真信呐？还能这么巧啊？就这么巧，中了。对呀。给我！我上半俩山，就当了锅底了。这饭我还吃定了呢，还真的了。哎呀妈呀，挺浪漫呐！烛光晚餐呐，坐吧。你觉得你坐那儿合适吗？那不太合适，二姑父。坐，谁把蜡烛给吹灭了？这么欠儿呢？这回齐活了，音乐。不太适合亲嘴啊。你觉得你站着拧站半天合适吗？挺尴尬的。那个，那我走了啊。我走之后你俩好好亲。二姑父，我是不是得把门带上？滚犊子！好嘞。媳妇儿，来亲一个。哎，行了，别亲了。没发现咱俩亲是个坎儿吗？你一撅嘴就来人，你一撅嘴就来人。这个话我得从喝酒开始。哎，还真是呢，喝酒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呀，坏了！怎么了？忘买酒了，没买那瓶茄子。那还喝啥？搁啥喝呀？妈，把瓶茄子拿来。喊啥妈呀？咱是二人世界，都搬出来了，妈不在这儿住。孩子们，瓶茄子来了。等会儿妈。你这一趟一趟的，你咋进来的这是啊？对呀，我不要死了，咱家人手一份，连王老菜都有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说怎么这么乱呢？今天妈，你专门来送瓶起子来了？不是啊，我刚才不瞅一圈吗？啊，你家缺的小东食物我都给你置办来了。啊，你看。哎呦，妈，你要是开一元店啊？你这是把杂货铺搬我们家来了？啥杂货铺啊？啊，过日子这些小东食物不能少啊，到前用着方便。行，知道了。
了，知道吗？哎，我放下来。不是，你给我吧，妈。我帮你打打卫生吧。哎，不用收拾。妈，不用不用，我还有大姐呢嘛。大姐，赶紧出来把屋收拾收拾。没事，大姐。大姐不在，三姐在这呢。有啥事说。我说我这后街上怎么嗖嗖的凉风呢？我们家三疯子来了。哎，这天没黑的点啥蜡？行，自己吹吧。啥事啊？你咋来了？我来啊，就是正式通知你，明天我也搬家了。你往哪搬呢？搬你屋啊。凭什么呀？我俩礼拜六礼拜天还得回家住呢。你都出家了，你还回家干啥？谁出家了？往哪出家呀？那你俩搬出来干嘛呀？是不是嫌家里人烦呢？哎呀呀呀，小米粒儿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咱家多好啊，爸妈对我们两口子可好了。对呀，大姐大姐夫对我俩也好。你那意思我不好呗？你嫌我烦，你直接说我搬出去不就完了吗？哎呀，谁说你烦了？没人说你烦。那你为啥搬出来呀？你说话不算数。我说过了，你一辈子都不跟我分开，还说我需要你的时候喊一嗓子你就出现。现在也好使啊，你嗷嗷一嗓子，我不也一杆箭似冲过去啊？刚才回家喊了半天，嗓子都喊哑了，你都没出现。哎，这小米粒啊，我跟你姐呀，主要是想过过二人世界。你闭嘴吧，小土豆子！你愿意搬你自个儿搬吧，你干嘛把我二姐带走啊？以后我化妆的时候涂谁的口红，我配谁的香水啊？哎！我说我那口红香水怎么下去那么快呢？以后我受委屈的时候。再也没有人哄我了，小米粒儿啊，一没有人敢欺负你，二我也没哄过你呀、啊，二姐不哄的。你说你也是二驴子，你搬走就搬走吧，你干嘛把我二姐夫都带走了？那我哎呀，我说老姑娘啊，你咋这么不讲理呀、啊？人家是两口子，人搬家不一堆去，还跟人分居啊？行了行了妈，那什么，小米粒儿，你听姐跟你说啊，你看我跟你二姐夫吧，行，就这地吧。你看那个，你看我跟你二姐夫出来住，你看租这房子这格局，跟咱家一样一样的，那屋就给你留的，你明儿早上搬来不就完了吗？哎，干啥？说啥？不乐意啊？我乐意。我凭啥搬过来呀、啊？你让我搬我就搬呐，为啥我都跟着你呀、啊？你是谁呀、啊？你人家不乐意。哎呀，那行吧，反正我让道是理，不来拉倒。那我明天早上就搬了。这个老丫头，搁这啊，进门注点意。啊，你放心吧，放心吧。哎呀，乐乐一袋，我知道我喝不着啊。慢点，慢点。啥呀这是？慢点呀，爸呀。啊，把这匾拿过来干啥呀？不是，我刚才回去我想了一想啊，你这屋墙上太肃静了，这不你把这个挂上，这是咱家的家风啊。啊，你记住啊，田淑芳。哎，以后你不管搬家到哪儿，必须把这个挂在屋里。哦，我记着了。哎，当初顺风和二美丽结婚的时候呀，那我可高兴了。你说今天吧，这孩子突然搬出来单过，我这心里头咋还空落落的呢？哎呀，行啊，孩子们高兴就行啊。妈，你说你整这点劲儿，整得我心里还挺不得劲儿的。是，我也没搬多远呢。那你跟我爸明天和小米儿一早搬过来不就完了？哎，咋的？你有意见呢？我没意见。你有意见没意见当啥呀？什么玩意儿？我跟你妈就搬过来呀？我们俩没地方住了，离开你们我们活不了啊！就是，咱明天中午搬吧。对呀，我咋的也得收拾收拾东西吧。哎，你在这干啥呢？行，你该干啥干啥去，别在这跟这搅和。就是，赶紧回家吧，快回家吧，回家回家回家，快回家啊！老姑娘，还有你，明天早上来。啊，我接你。你赶紧回家，你家晚上不吃饭呢？没说你拽我来呢吗？我拽你来让你干点活。什么都不干，赶紧赶紧走走走走。哎呀，这是师傅，人都几点？是，这个放心吧。啊，都走了啊，没人了。啊啊，浪漫。爸，再见啊！谢谢爸。哎呀，还是爸最贴心，懂我。来吧，浪漫开始，抓紧时间，都走了。哎呀，快点，快！好嘞、啊，小土豆，二驴子，二驴子踢土豆，不踢我难受。来吧，宝贝儿，来吧，宝贝儿，来吧，宝贝儿。
哎呀，这今天这加班的呀，这怎么乱七八糟的呢？这是说的就是啊，你瞅瞅这东西，把整个家都快搬来了。哎呀，这明天早上小米粒搬过来，中午爸妈搬过来，晚上大姐大姐夫知道了肯定也得搬过来。哎，那个家不就空了吗？对呀、啊。我给你出个主意，顺风。爸，你咋又来了呢？不是，我给你出主意来了啊！你说，你像明天咱们全家都搬过来了啊，那房子不就空了吗？可不得吗？咱把那房子租出去吧。还租啥租啊？爸，说心里话吧，我们两口子也离不开你们，干脆搬回去吧。都别忙着了，上来吧，上来吧，搬家，搬家，搬家。都没走啊，这是。这就是。搬家，搬回去。我的天，搬家了，搬家了。走着。哎呀，这哪是二人世界？这不小区一日游吗？来吧，宝贝儿。哎呀，家和万事兴。